昨天的气温比较低，很多人都说冷，这冷空气一吹，取暖设备就显得很有必要。自从2017年3月杭州市燃气集团提供天然气采暖定制化服务之后，主城区采暖用户数已经增加到9万多户。那么杭州人最爱安装什么类型的取暖神器呢？在杭州市燃气集团的这间工作室内展示了地暖和墙暖的一部分设备，这是目前杭州市民最优选择的天然气采暖设备。安装工作人员郑晓东介绍，进入11月采暖高峰期以来，每天前来咨询的最高量有50到60人次，是低峰时段的2倍左右。那这个叫做毛巾架，这个毛巾架呢，它适合于安装在卫生间，可以把毛巾烘干，然后你就是在洗澡的时候提前把它打开，把衣服放在上面烘热。这个叫比较常用的暖气片，这个暖气片的话，一般呢是安装在房间、客厅、餐厅都可以啊，因为它相对于毛巾架来说，它的散热量比毛巾架要大。墙暖和地暖都是经过热水循环来采暖的设备，因此有恒温恒湿的优点，散热均匀不干燥。像暖气片大概2到3分钟就可以散发热量，半小时就能明显感觉到热度。根据国家的规定的话，就是我们一般暖气的在我们南方啊，室温的话是控制在18到22度，这个是可以的。那因为我们南方的房子没有保温层嘛，18到22度是室温，但是暖气片它表面的温度的话可能会达到50多60度都可以，但是它不至于把任何东西都烤坏。安装墙暖基本不破坏装修，安装人员会根据用户家里实际的装修情况，将管路及配件安装在墙面或者顶面等隐蔽处。一般安装5组以内暖气片，施工周期大概在2天左右。相比之下，地暖的安装更适用于正在装修的毛坯房。目前地暖铺设大多使用干式铺设，安装采暖设备的同时还需要安装一台并挂炉来进行热量输送。一般呢，我建议就是说你家里到了采暖季以后呢，就把壁挂炉开起来以后，温度不要调得太高，一般控制在50到60之间。然后你需要的暖气片把它打开，不需要的你可以把它关掉。那么这样的话就是大大节约了它的燃气费用。那么使用得当的话，它一个月的费用可能在1000到1500左右。浙江经济新闻记者报道。